哎呀，这大个海螺，我的天哪！哇、哦，你看这么大个海螺能出多少的肉？所以说，吃海螺是好吃，但是壳大，它肉小，而且这个是黄，你知道吧？不是粑粑，粑粑一天到晚你们这繁营，你知道吧？粑粑，哦，嗯。把后面的给它摘掉，肝呐、苦胆呐、全在这里面全部都出来了，你知道吧？哎，这后面这个发苦，不好吃。然后，来，啊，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烫，嗯，哦。